ambitious young entrepreneurs have expressed their confidence in the rapid development of the Guangdong, Hong Kong, Macau Greater Bay Area, where connectivity has been continuously improved. 因为我们在澳门发现，我们可能做了几年，我们就发现自己去到一个比较瓶颈的一地位。我们一直在想办法去开拓我们，包括在香港的一个湾区的业务。回归以后，国家确实给了我们很大的机会发展，尤其是整个湾区。澳门的青年人，他们所在的地方也不仅仅是一个澳门那么简单的，他们可以更往北边去看。其实我们所在的是一个在中国经济发展的最好的一个大湾区。Last September, the Chinese central authorities issued a plan to build the Guangdong-Macau in-depth cooperation zone in Hengqian of Guangdong Province, making the island an important new growth point for Macau's economy. 新宿购应该是2019年的时候就开始落地在澳门。当时的话，我们呢是希望说，看到说澳门的科技的这个方面的这企业还比较少嘛。那个未来机器人呢，又是一个发展的方向，所以我们呢就在澳门开始启动了新宿购这个项目。那我们未来的长远规划是希望说能够在横琴这边呢做一个就是新宿机器人的一个生产的基地，把像那这个机器人产品的话，我们希望说它就是叫做 Made in Macau， 以澳门的品牌和澳门的这个知识产权方式在横琴这边生产。那这是第一步，希望说能够透过像新宿购这样的机器人公司，能够连接更多的机器人这行业的，把他们都吸引齐聚到这个澳门这边来。虎强最早其实在那个硅谷那边成立的，然后拿了几轮投资嘛，然后后来我们把那个运营总部是放到北京，然后大概是18年的时候，我们赢了横琴的创业大赛的总冠军，然后而且同时我们感觉横琴还有澳门、珠海这边发展得很快，就觉得是对公司一个发展的机遇，所以我们把那个全球总部搬去横琴这边，对那个澳门科技企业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就人才、资金还有市场就变大了，原来就说只是澳门的。